今仔军人节包括华航、华信、中银、立营，阁有新宇等国际航空、犹太军人升等商务舱。到早起10点，桃园机场的新宇航空就有8个军人升等，中银航空是5个。另外，各岛服务区阁有台铁、甲高铁，嘛拢有提出军人的优待，望讲来展现社会对国军的支持甲肯定。 桃园国际机场向常年保家卫国、日夜辛劳的国军弟兄姐妹致上最高敬意。同机场广播声响起，向国军兄弟姊妹致敬。救生军人节这一日，国军受到专属的贺礼。台湾的航空公司实施建军的优惠，包括华航、华信、长荣、立营、甲新宇国际线航班，现有官兵伫咧这一日有机会升等商务舱。华航国家队做伙冠属，若是提出现有军人冠属身份证，买当做伙升等。 有把一些优惠的福利推馈到眷属这边，让默默在背后支持我们的眷属也有感受到这些温暖跟回馈，所以其实真的蛮感动的。除了国际航空公司对建军的搭机礼遇以外，并且跟机场服务到你们的工作伙伴一起推出为期1周的优惠活动。社会有看见国军的辛苦。 除了国道服务区拍9折，高铁提供免费的小饮料，台铁嘛响应军人节，推出军人买便当拍9折，搁加送饮料。透早伫上山车头，台铁卖便当的单位就排队排到落长。不过嘛，民众认为优惠的物件会当搁较多、搁较好咧。应该是要再优惠再好一点，多送一些饮料给他们。两岸对赌的压力持续咧升悬。 国军无眠无日在守护第一线，辛苦的付出值得咱甲鼓励。即届按航空铁路到点头，共同响应军人节，用具体行动向官兵甲家属致敬，嘛展现社会对国军的支持甲肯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